就是一个全部全空的空间。就是你现在看到除了它原本的结构之外，其他的假墙之类的都是美术后来再去做陈设的这样。发现机的岛仔呢，就是非常的有安全感，就这真正是不离高水的物件。我感觉应该跟我本人的办公桌应该是差不多啦。现在的 style 就是一个所长的慢，就简单的，就清气的安尼，无啥物件通省，拢是做工课的物件。大摆我拢家己一个人做一只，有一个沙漏。Time is money， 来不？这都是我网购的成果，对，然后这是正常量，对，这会不会太大一颗了？我觉得很气派。大概有2000年的这个历史脉络，很沉，历史是沉重的，还有标价。你很认真在体验你的座位。当然啊，进入角色啊。阿玲就要急。招财小物，全台湾各大神明庙宇的加持都在这边，消除业障的小物。这一尊把它请在这边，看着大家工作，认认真真。遇到比较难搞的客户，可能会这样：林先生，真的不好意思，这件事情哦是我们做的不对。你真的是公标系宝贝。珊珊的桌顶哦，就是一头拉裤的迄个，黑啦，符啊，就介意珊珊的位。我是学画图的，伊的位有足侪橡皮擦、文具啊、铅笔啊。珊珊好奇怪，别高一点。珊珊奇怪的地方不是橡皮擦，整个人都很怪。阮家是做水电的，但是我阿爸无介意查某囡仔做水电，所以我甲我阿爸骗讲，我是做翡翠，因为我阿爸唔知影帮管事务所是做啥物工课的。还有这个内设定哦。有哎，真的啊。看得出来，应该是费了好一番功夫在这边，还有这个墙。其实我蛮喜欢，就是开会的那个长桌那边真的就是采光第一好的 view， 我觉得那里很舒服。价值200万，100万装潢啊，